嗨，各位好，我是你。今天我要来跟各位分享我的第一张人体工学椅。我之前的电脑椅是这种泡棉的电竞椅，看起来很帅，坐起来也很爽，可以用很废的姿势来玩电脑。但是它有一些缺点哦，首先它不透气，所以夏天呢不吹冷气基本上就是热爆。再来就是最让我不能接受的掉皮，真的很让人受不了。只做了一年多就变成这样，真的很丑，而且每天都还要去清理地板，因为它会掉一些小屑屑，真的非常的麻烦。再来它可调的细节不多，只有最基本的坐高、扶手还有后倾仰。虽然它有附头枕跟腰靠，不过它是 one size 的，所以没办法去适应哦更多各种身形的使用者，所以到最后呢，就会变成使用者去迁就椅子，那坐久了就会去伤到你的腰部、背部或肩颈哦。所以最后我决定换一张超凉又不会掉皮，更重要的是呢，能够调整坐姿的人体工学椅。这张 GT Chair 人体工学椅 Divari 我已经使用了将近一个多月的时间了，现在就来跟各位分享一下我的乘坐报告跟心得。那我就从头到脚依序来介绍它的外形设计，还有它的功能特色吧。首先是这个头枕，它还蛮贴心的，因为网部可能比较粗的关系，靠在颈部呢，也许会有不舒服的感觉，所以它设计成皮革跟网部的结合，倚靠上去的时候，颈部接触到的部分会是皮革，触感很舒服，非常亲肤，同时脖子的部分呢又能够透气，真的是设计的蛮不错的，而且它也能够调整角度，也可以上下延伸去符合更多的身形跟坐姿。再来是椅背，正面是整片的高弹力透气网部，比起之前的泡棉椅呢，真的是凉爽超多的。那我们看到背面呢是一整个非常漂亮，类似蝴蝶外形的金属框架，相当有质感。底下这边还有一个金属名牌，这个美背真的是一大亮点，有种椅子变成精品的感觉。那我们透过左扶手这边有个开关，可以调整椅背的倾仰角度，而且倾仰角度的张力呢也是可以调整的哦。那同时背部也有一个可以上下调整的腰靠，来提供更多的支撑性。接下来我们看到椅垫的部分也是支撑性不错的弹性网布，网布的表面网眼呢好像还有一些纹路的设计，最重要的是透气，不会掉皮。而且这个椅垫呢也是可以调整的哦，我们可以透过右侧的按钮来滑动式调整坐身，而且椅背呢也会同步改变倾仰角度，让我们更容易找到适合自己的舒服坐姿。接下来底下的椅脚呢也延伸了背部金属框架的设计，全金属抛光的五爪椅脚强度非常高，而且搭配非常滑顺的轮子，移动起来非常的利落。我之前那一款就不太好推，那这一款呢非常的安静平稳。最后是扶手，支架的部分一样延伸整体金属抛光的视觉，那它可以调整高低以及水平的角度，表面呢也是非常亲肤的材质。好的，介绍完这张 GT Chair Divari 的外观特色还有功能之后呢，我也来分享一下我的乘坐感受跟心得吧。首先真的是凉，现在非常的凉爽透气，我现在吹冷气加电扇哦，会到冷的程度，不会再有以前那一种，就是正面啊吹冷气很冷，但是你的大腿、屁股还有背部呢是闷着正在流汗的现象。然后终于不用再担心掉皮了。那这个弹性网布呢，做了一个月也没有变形，而且这张人体工学椅呢，它也具备了多项的安全认证，让你坐得安心也安全。再来是它的外形设计，我觉得真的非常有质感，尤其是它背后这个标榜 Butterfly。蝴蝶外形设计的金属美背，从后面看的时候真的很漂亮，而且向下延伸到扶手还有椅脚都是这种金属抛光的质感，真的很赞。不过最后呢，我还是要说一个缺点，它的乘坐感真的没有泡棉椅的那一种松软的舒适性。一开始从泡棉椅转换到坐这种弹性网布的椅子呢，还真的蛮不习惯的，觉得屁股跟大腿很酸。前几天我真的在思考了，这个椅子真的靠谱吗？不过大概坐了一个礼拜的时间，好像已经开始慢慢习惯这种弹性网布的坐感。我觉得人体工学椅最重要就是改善你的坐姿，因为它有非常多可调的设计，在各种坐姿的状态下尽量给予辅助支撑，提供最安全舒适的乘坐方案。现在我已经不会像之前那样翘脚盘腿耍废来用电脑，会尽量坐正坐稳坐好，来保持最佳的工作姿态。至少我现在每天用完电脑不会像以前一样有腰酸背痛的感觉，然后工作起来也比较有精神。好的，最后还是要提醒各位，
椅子的乘坐感受呢，还是会因为每个人的身形、工作姿态而有所不同，所以还是建议各位可以到实体店面去试坐体验看看会比较好。好啦，最后祝福各位也能够找到适合你自己的椅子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你对于今天分享的这一款 GT Chair Divari 人体工学椅有兴趣的话呢，你可以上他们的官网了解更多规格资讯，好或活动消息。那之后我也会持续分享更多关于科技3C周边的影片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也欢迎你持续关注订阅我的频道 ，FB、IG、Live 啊、B 站啊都可以关注订阅一下。我在上面平常会发一些日常的影音啊或贴文，也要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第一时间的影片更新。好了，是 Nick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